大家好，这里是正话直说。有人断言中国人工智能已经陷入死循环，和美国的差距正越拉越大，甚至说中国大模型根本赚不到钱。这套充满精英傲慢和商业焦虑的悲观说辞，我实在看不下去了。今天我们就来彻底拆解一下，为什么说中国人工智能不仅没有失败，反而正在打破西方智力收租的垄断，走出一条真正造福老百姓的普惠之路。最近呢，我看了一篇文章，作者是北京大学国家发展研究院的一位助理教授，他也是剑桥大学管理学的博士。这篇文章抛出了一个极其悲观的论调，认为中美在人工智能领域的差距正在不断扩大。关注我频道的老朋友都知道，我一直是坚定的乐观派，在 DeepSeek 爆火之前，我就非常看好中国人工智能的前景。所以对于这位北大精英的悲观总结，我有很多观点是完全不认同的。不过呢，这篇文章并非毫无价值，它确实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全新的观察视角。以前那些悲观派总盯着模型的参数和性能，觉得中国大模型在技术上永远赶不上美国。但现在中国模型的性能已经实打实的追平甚至赶超了，性能没得黑了，他们就开始换一套话术，说不要看谁的模型好，要看谁的应用生态系统更强大。这位教授认为，如果比拼生态和部署，中国公司处于绝对的劣势。好，既然靶子立好了，今天我就和大家掰扯掰扯，看看这套悲观论调到底荒谬在哪里。首先，这位教授抛出了第一个核心论点，也就是所谓的需求侧结构性劣势。他拿出一堆数据，说中国消费者对人工智能的需求严重不足，中国 B2B 企业的采用率只有 8%， 远远低于全球 21% 的平均水平。他还说中国应用月活用户的增速只有 7%， 而全球是 19%。 最离谱的是，他居然拿中国每天处理30万亿个 token 的全国数据，去和美国谷歌一家公司每月处理980万亿个 token 的数据做对比。大家看啊，这就完全是误导性的数据游戏了。单位不一样，一个是每天，一个是每月统计口径也不一样，一个是全国预估，一个是单一跨国巨头的全球业务量。这种不透明且极度不对称的数据，怎么能简单粗暴地放在一起比呢？这简直不应该是北大教授这个层级应该犯的低级错误。更关键的是，那个所谓 8% 的企业采用率根本经不起推敲。这个数据有没有把中国企业大量本地部署的开源模型统计进去呢？答案显然是没有。实际上，根据美国 SaaS 机构在2024年7月的权威调查显示，高达 83% 的中国企业正在使用生成式人工智能，这个比例高居全球第一。而且大家看看现实，中国开源模型生态正在经历爆炸式的增长。根据美国公司的统计，从2024年到2025年，中国开源模型在全球市场的份额从 1% 狂飙到了 15% 以上。这还仅仅是接口调用的统计，大量出于隐私考虑的本地化部署根本没算在内。所以说，中国企业的采用率被系统性的严重低估了。至于他批评中国企业缺乏投资意愿，说企业没有准备好数据，这一点我只能说，我非常不喜欢某些做人工智能的人身上那种莫名其妙的高傲感。他们总觉得自己的产品完美无缺，卖不出去全是客户的错，是客户数字化基础差。实际上呢，现在的很多人工智能产品在关键业务流程中表现极差，缺乏记忆能力，定制化能力弱，还会胡编乱造。企业用你是为了降本增效的，结果用了你还得专门雇人去验证真伪，还要操心数据泄露的安全成本和管理成本。这明明是你产品做得不够好，怎么能怪老百姓和企业不识货呢？如何让大模型真正落地？这是中美两国目前面临的共同挑战，根本不是什么美国遥遥领先。接着我们来看他的第二个核心论点，他认为中国的竞争格局被互联网巨头垄断了，缺乏像 OpenAI 那样颠覆性的创新者，甚至断言中国的人工智能六小龙已经熄火了。他还指责 DeepSeek 只专注于通用人工智能研究，不追求商业模式创新，阻断了其他初创公司的活路。这种说法简直荒唐至极。中国的初创公司熄火了吗？大家看看最近的数据，中国开源模型不仅没熄火，反而强势到连美国公司都在疯狂借用。就在前不久，美国著名的人工智能编程公司 Cursor 被扒出来，
其最新版本偷偷套壳了中国初创公司月之暗面的模型。根据路透社的报道，80%的美国人工智能初创公司都在使用中国的开源模型。上周全球使用量排名前9的模型里，有5款来自中国，无论是月之暗面、智谱 Minimax 还是 DeepSeek， 都在全球榜单上霸榜。资本市场也是真金白银在投票，月之暗面3个月内估值暴涨4倍，达到180亿美元。智谱等公司市值也接连突破3000亿港元，这叫熄火吗？这叫星火燎原。至于说 DeepSeek 不注重商业化，阻碍了行业发展，这完全是屁股决定脑袋的立场问题。恰恰相反，我认为 DeepSeek 的巨大成功为中国公司指明了一条光明的道路，那就是开源和普惠。这也是北大精英们最看不惯的地方，因为开源打破了他们垄断赚钱的美梦。我们再来祛魅它的第3个核心论点，也就是所谓的智能体互联。这位教授大谈特谈说，美国是开放的 Web 生态，中国是封闭的 App 生态，所以美国能搞出智能体互联网，也就是让人工智能去调用人工智能，这是未来的制高点。听起来是不是特别高大上？但如果你真的是行业内的人，你就该知道，所谓的多智能体系统不过是人工智能领域研究了20-30年的老概念。为什么去年 OpenAI 和 Meta 要把这个冷饭拿出来重新炒作呢？原因很简单，大模型的性能提升已经开始边际递减，中美技术差距正在快速收敛。OpenAI 在2025年上半年净亏损高达135亿美元。他们为了求生，为了继续维持高额的估值，融更多的钱，必须向资本市场讲一个全新的故事，所以他们包装出了智能体互联这个概念。就像当年炒作 Web3 和万物互联一样，实际上智能体交互的算力成本极高，复杂性呈指数级增长，安全风险更是不可控。这就是为什么现在所有的智能体交互都要高昂的收费，并且限制次数。就你是北大的教授，这么浅显的资本包装手段，你看不明白吗？真正落地的智能体互联在哪儿呢？在中国。比如字节跳动和手机厂商深度整合的豆包手机助手，那是真正在操作系统底座上实现了跨应用的操作。你一句话，人工智能帮你打开多个软件比价并直接下单，这才是触及变革核心的落地应用。毋庸置疑，中国绝对会率先大规模部署基于智能手机的智能体平台，而不是还在苦苦寻找变现途径的美国。当然，这篇文章也使用了一些西方的分析框架，比如波特的国家竞争力钻石模型，这些基于发达国家历史经验总结出来的模型，本身就带有极强的西方视角局限性，根本不能生搬硬套到中国的高科技产业发展上。总而言之，这位教授虽然提出了一些值得我们重视的建设性问题，比如要警惕平台垄断，加快数字基础设施建设，这些我是认同的，但是它的核心逻辑是根本站不住脚的。说白了，悲观派们所有的抱怨和焦虑其实都只指向一件事儿，那就是在中国搞人工智能没办法像在美国那样舒舒服服地收取超额利润。他们预设了美国那种付费订阅加高端企业服务的精英路线是唯一正确的道路，中国不走这条路就是失败。但这个假设本身就是极其可笑的。美国的商业模式本质上是把人工智能变成一种智力性的收租资产，设下高高的门槛，只有少数有钱的企业和精英阶层才能享受。而中国的人工智能商业模式核心是免费加增值，无论是 DeepSeek、豆包还是 Kimi， 对普通老百姓都是完全免费的。他们通过接口调用和生态分成来获得收入，这正在让高高在上的前沿科技变成一种普惠性的公共产品。那么到底哪种模式更好呢？从北大教授和资本精英的视角来看，当然是越能垄断赚钱的模式越好。但是作为一名扎根这片土地的普通老百姓，作为你们的互联网嘴替，我坚定地认为，我们需要的是一个更加平民化、更加接地气的科技产品。我们发展人工智能绝不仅仅是为了让一小部分资本家赚得盆满钵满，而是要让这项伟大的技术真正服务于每一个普通人，帮助老百姓解决实际问题，这才是科技向善的中国答案。明白吗，朋友们？